风雨，嫉妒的花开花落，一条坎坷的人生路，我们曾相伴走过，嫉妒的恩恩爱爱，嫉妒的悲欢离合，虽然命运变幻莫测，我们仍对那真情执着。啊，千丝万缕的思念，无穷无尽的爱恋，化作那真诚的向往，期盼着幸福的明天。啊，千幸福的明天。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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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花开花落，一条坎坷的人生路，我们曾相伴走过，嫉妒的恩恩爱爱，嫉妒的悲欢离合，虽然命运变幻莫测，我们仍对那真情执着。啊，千丝万缕的思念，无穷无尽的爱恋，化作那真诚的向往，期盼着幸福的明天。啊，千丝万缕的思念，无穷无尽的爱恋，化作那真向往，期盼着幸福的明天。雪上加霜，凤姐，收到这封信，没有落款，也没有一个字，他会恨死我的。你放心，我会向文锦解释清楚。别，你千万要保密，不要告诉他，不要告诉他我的情况。我宁肯让文锦恨我，也不能让他知道我现在在劳教，那样对孩子的打击太大了。他才十岁，他要活下去，他要长大成人呢。仲浩，你别说了，别，别为我难过。李所长他们对我很好，劳教所办报纸，李所长还让我当主编呢。世上还是好人多。
改有期，劳教无期。我这辈子恐怕再也见不到文锦和小光他们了。别，以后有机会我带他们来看你。不，不能让他们知道我现在的情况，而且不能让他们姐妹俩相见，不然的话你和武彦来的关系就更不好处了。我和武彦来无所谓，你应该明白我们之间是怎么一回事。要不是我妈逼我，要不是武彦来，我至死也不会。别说这些了，我希望你幸福，更希望小光幸福。为了我们的孩子，该委屈的就委屈点吧。我知道你心中不好受。我虽然精神上受压抑，但我心里还比较坦然。反正我已经是无所谓了。可你还委屈地强迫自己。世界上还有什么比为了自己的女儿来牺牲自己的感情更伟大的？你真这么看我？娜琳，我说的是真心话。好玩吗？好玩。文锦，文锦，哦，哎，好乖乖，乖乖。哦，文锦，你的信。哦，哦，一波，你来看我的小妹妹，我有小妹妹了。快来看看吧，一波。哎呀呀呀，好难看呐，长个像小老头似的。哎呀，你才像个小老头呢。不许说我妹妹难看。文锦，谁来的信？同学。同学？哪个同学啊？不是同学。哦，文锦，咱们出去玩吧。去吧，文锦。哎，早点回来。我可喜欢小妹妹了。文锦，咱们玩什么？咱们玩捉迷藏吧。沈迪龙是苏文锦说：“哦，太好了，爸爸来信了。”没有啊。
守军，守军，哎，好消息啊，好消息啊！什么事儿啊？这么高兴啊？啊，组织上批准我们回孟良崮了。真的？啊，还有呢，你看，这是组织上发的15元救济款。哎呦，太好了！哎，文锦呢？文锦，快来，快来！哎，来，什么事儿啊？咱们呢，马上就回孟良崮了，去见女营大姨了。真的？啊，太好了！那咱们什么时候动身呀？啊。一切准备好了，咱们就走。哦，太好了。文锦，啊，这是俺娘刚碾的韭菜花，她让俺给你们家送一碗，趁着新鲜蘸豆腐吃。哎呀，对了，俺家呀正好有刚买的豆腐，我给你切一块，蘸韭菜花卷煎饼吃可香了。不用，我这卷着大葱呢。拿来吧。哎呀，慢点吃，别噎着。喝点水。文姐，你真好。俺娘，她净夸你。玉英大姨什么都想着俺们，俺们全家一辈子都报答不了呢。这些年。俺娘的眼神不济了，俺们家的针线活还不都亏了你吗？这些年啊，俺全家戴着右派帽子在孟良崮落户，多亏了玉英大姨里外照顾。哎，听说前天支部开会又批评你娘阶级观念淡漠了。哼，俺娘才不在乎呢，从她当妇救会长到解放后的大队妇女主任，少说啊也有20多年的历史了，什么景也见，什么场也经了，要说是官瘾呢也过了，不让干正好，俺娘还不想干了呢。团支部说你阶级观念淡漠，我看啊也有一点儿。哼，淡漠个屁，别他娘的整人沉了，等打起仗来看看到底要谁是狗熊谁是英雄。这我相信，别看呢玉英大姨和俺娘都是快50岁的人了，如果呀再打孟良崮战役，之前英军抢救伤员照样啊能冲锋陷阵。文姐啊，俺娘经常说你们一家都是好人，让俺一辈子也不能干丧良心的事儿，积德阴德多呀，到了那边自然有好差事干。
要是阎王爷分配我个有权有势的工作，我非把那些整人的人通通下油锅。你可真够狠的。哼，这叫恶有恶报，善有善报。呀，都快70年代了，你还迷信啊？哦，对了，文姐，说起迷信啊，有个事儿我想跟你商量商量，你看我这主意行不行？你说吧。县里号召破除四旧，搞丧葬革命，从今往后啊，村上死了人一律实行火化，要火化就要用骨灰盒，可是买骨灰盒一个少说十几块，好一点的上百块。我想不就是一个木头匣子吗？也没有什么巧处，我想为了方便群众，咱们自己做几个。自己做啊？哎，我会木匠，你会画画，咱们两个配合起来，我做木匣子，你往上画画，这样一来呢，方便了大伙，也给乡亲们节省几个钱，二来呢，对咱们孟良固又有一项收入。哎，没准啊，周围的村子听说了以后啊，都来买咱们的骨灰盒呢。施主，真有你的。嘿，我看这事儿准行，你变着花样做，我变着花样画，没准啊，丧葬革命这项工作在咱们孟良固啊准能打响。文姐，你同意了？施主，这革命的事儿，人家能让我这右派子女参加吗？哎，什么右派不右派的，如果画骨灰盒再不同意，那让干什么？总要给碗饭吃吗？施主，我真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呢。哎，不用谢我，只要你别说我造孽就行了。施主，施主，哎，施主 啊，季叔等你一块去蒙阿城，等你老半天了，你快去吧。啊，哎，娘，我这就走。娘，做骨灰盒的事儿，文锦同意了。文锦呢？大姨，不知道村支部同不同意俺画？哎，只要你不迷信、不在乎十字班画骨灰盒这个事儿啊，村支部那头我包了。可不知你父母？我爸爸从来不信迷信，我妈呢知道我喜欢画画。如果知道大姨给我找了个画画的活，她还不知道怎么感谢你呢。哎，就你妈事儿多，一块长大的姐妹感激啥呀？哎，石柱，你还站着干啥呀？还不赶快走，支书都等急了。文姐，啊，我走了。哎，骨灰盒的事儿咱们说定了。文姐，我走了啊。哎，哎，大姨，你等一下啊。大姨，哎，做完了。哟，这么快就缝好了？缝得不好。哎呀，瞧这针线活缝得多好啊。赶明儿谁家要娶你这么个儿媳妇儿，可是烧了八辈子高香了。要针线有针线，要模样有模样，脾气又好，心眼又正。哎，你怎么还不走啊？哎，快走快走快走。你，哎，别看石柱大你两岁，可到如今竟让我操心。哎，啥时候能说上媳妇儿，我就省心了。大姨，石柱哥人憨厚又老实，说个媳妇还不容易呀？哎，找是能找上啊，三条腿的没有，两条腿的多的是。只是啊，找一个像你这么明事理的可就难喽。大姨，怪不得我妈说你连做梦都想儿媳妇呢。是啊，哎，这是我头一桩大心事。你石柱哥人诚实，我就怕他找一个脾气不好的媳妇儿。我受点气不要紧，我心宽能担待，可是柱他从小死了爹，受了不少苦啊，我可不想让他一辈子受老婆的气。呀，大姐来了，站在这儿干啥呀？走，屋里说话去。我推碾子去了，我来喊石柱，顺便烧着衣服。哎，赶明有什么针线活啊，你就拿给文锦干。我可不好意思老麻烦文锦。嗨，瞧你说的。大姨，这些年呢，俺家的累活还不多亏了石柱哥帮忙啊。是啊，
咱两家谁跟谁呀？文锦和石柱公换公，文锦呢帮你缝衣服，石柱呢帮我出土除粪，咱呢谁也别说那客气话了啊。那行，赶明儿我把石柱的衣服给文锦送来，让文锦呢再帮着缝缝。行，哎，你们忙吧，我走了啊。哎哎，你慢走啊。哎，好，你们忙吧，忙吧。妈，哎，我去刷磨了，待会儿咱们推煎面糊吧。你去刷吧，我去裹小米儿。家的表叔数不清，没有大事不文锦呢，瞧你这么高兴，是不是有什么好消息啊？是啊，我是有个好消息。妈也有个好消息。妈，什么好消息啊？你先说啊。你先说。嗨，你先说吧，你先说完了我再说。妈，那咱们猜拳，谁输了谁先说。嘿，明天就是你20岁的生日，还跟个孩子似的，动不动就猜拳。妈，明天就是古历9月18呀，你过糊涂了是不是？哎呀，我真有20岁了呀。可不是。哼，绕来绕去就这么一个好消息。有点关系，但不全是。妈，那咱们猜拳，谁输了谁先说。好，猜拳吧。哎，保姆。妈呀，妈，小妹回来了。妈，姐，我报告你们一个好消息。小妹也有好消息。什么好消息啊？这是青年上山下乡，明天就要到孟良崮来了。啊，真的？这还有假？刚才我路过一英大姨家门前，看见他们一家子正在扫东屋呢，说是有几个知青要在他家落户。文锦，那你快去帮你玉英大姨打扫打扫，他这个人呢要强得很，现在不知忙成啥样子了。来，你把书包摘下来帮我推磨啊。不，我要跟姐姐一块去帮忙。哎呀，这孩子怎么那么不听话呢？不帮我推磨还吃不吃煎饼？这孩子。小心，怎么了？又和谁发脾气呢？啊！哎、你看你呀、啊，我呀让他帮我推磨，他偏要跟文锦呢去玉英家呢打扫卫生。嗨、哎，不听话。你们姐俩去吧，我帮你妈推 啊。还是爸爸好。哎，来，这孩子。哎，给我，给我。去吧，去吧。啊，妈，我先去了啊。哎，去吧。哎呀！哎，别撞翻了我的车子。冒失鬼啊！爸爸，这是什么呀？快把你吓的！猜猜，啊？缝纫机。哎，这是你爸爸送给你的20岁生日礼物。爸妈，你们真好。我和你爸早就盘算好了，下乡这7年你吃了不少苦，现如今呢、啊、地里家里的活你是拿得起来放得下，赶明儿学会了缝纫机啊，兴许能嫁个好人家。妈，我学会缝纫机帮人家做衣服挣工分，养活你和我爸爸，供养小妹上学，我这一辈子不打算嫁人了。嗨嗨，别瞎说，快给玉英大姨帮忙去啊！去吧，姐。嗯，走。大姨，快点啊！给你姐，姐给你，阿姨我来吧。不用你。那你看这儿，这儿，这儿，这儿还没刷呢。我知道。这儿你看呢。我来，我来，我来嘛。大姨，你可真够热心的。是啊，我又抖出当年迎接解放军的热情来了。这些城里青年
响应毛主席的号召上山下乡，咱可不能让人家在咱孟良崮犯难呐、让他们一进咱孟良崮啊，就像进了自己的家。毛主席的那句话是怎么说来着？最高指示，农村是一个广阔天地，只是青年到农村去，在那里是可以大有作为的。这小东西他也学会了。丁伯伯，丁伯伯，您不认识我了？哎呀，这不是一波吗？啊，哎呀，都长成大小伙子了。红姨，是一波呀，大喊了。哎呀，都长这么高了，来，快坐坐。来来来。来，到这儿来坐。这位女同学，来来来，坐坐来，好，来坐坐，快坐快坐吧，坐吧。哎呦，这是文秀吧？小妹都长这么大了。我早就知道有个林一波。嗨，怎么那么没大没小的，叫林大哥。这孩子，我还要找你算账呢。找我算账？我怎么得罪你了？听我姐姐说，你说我小时候长得难看，说我像个小老头。这山里的孩子啊，就是没礼貌。你姐姐什么都告诉你了？那当然了。这孩子，怎么，我刚来就想跟我算账，赶明儿我在这儿久住，还希望小文秀多多关照呢。行啊。哎，同意，丁伯伯，这是我们一块来的。我叫吴晓光。不大习惯吧？还行。有事啊，到家里来啊。来。好。一波，你要是走在街上啊，还真认不出来呢，你说是吗？就是。一波。文锦。怎么？不认识我了？是不是我变成小老头了？你长胡子了。岂止是长胡子，脸上还布满了青春疙瘩痘呢。苏姐姐，你是？他叫吴晓光，是我们家邻居。晓光，你真好看。你看他把什么东西带回来了？哎呀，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不就是一个骨灰盒吗？哎呀，你在大队里画这个，我不反对。你乐意画画，人家又请你画，可你把这个拿到家里来，老百姓最犯忌的就是这个。妈，我跟石柱哥都商量好了，他在木工房做木匣，我回家画画，这一天呢，能节省好几个来回呢。我在家里画画，还能帮你干家务。妈，我还想求你呀，帮我刷油漆呢。哎呀，亏你想得出来。文锦想得对啊。文锦呐，你画它的时候啊，一心一意的把它当成工艺品就行了，其他的嘛就不要想了。哟，这就放在你眼前，你能不想别的吗？文锦呐，咱爷俩合作，你呢一心一意画你的画，我每天收工之后啊，帮你刷油漆，啊？还是爸爸开明，这文化高啊，和文化低的见识就是不一样。你看看，姐，行了，你们画吧，你们画。你不许抬高一个，打击一个。哎呀，行了行了，写作业写作业。文锦长这么大了，还是小时候那个脾气，办事我行我素，就爱和别人不一样。坐。
刚见面就激发我。小光啊，一波，今儿别走了，在这儿吃吧。对，本来今天应该在这儿吃的。哎，文锦，嗯，今天是你20岁生日吧？你还记得？哎，那当然。哼，晚饭也没有什么好吃的，小光啊，就在这儿对付一顿吧，啊。明天吧，我们今天刚来，如果不再执行点吃，恐怕要说我们没有组织纪律性了。对。再说玉英大姨都忙了一天了，我们不能让她白忙。哎呀，你看一波这孩子从小就懂事啊。啊啊。你们今天不在这儿吃饭，就赶紧回去吧，免得玉英大姨着急。以后啊，我们有的是时间说话。哎，小光啊，嗯，明天晚上来，我给你包饺子吃啊。嗯。文锦，这是我送你的生日礼物。哦。哎，《红楼梦》，《水浒》，喜欢吗？毛主席说，《红楼梦》不看5遍没有发言权。有时间你慢慢看吧，对你画画很有好处。林大哥有偏向，你给姐姐送礼物，没有我的份儿。文秀啊，说什么呢？改明你过生日，我送你礼物。真的？嗯，那当然。哈，秀儿，给，摆这儿。妈，你给我们讲个故事吧，孟良崮战役那时候的事。这样行吗？行不行？哎，你们抱着啊，我去看看啊。妈，给我们讲一个嘛。秀儿，你看，给，这样你，哎，你看，哎，捏紧了。哎，对，好。丁大哥来了。文秀，你也会包饺子。哎呀，一波来了，同意。来了。啊，一波。哎，来。哎，一波。哎，怎么一个人呢？小光呢？小光他说有事不来了，让我跟你们解释一下。总是小光小光的，他姓什么呀？哎，他父母在哪儿工作？父亲是刚从省城调来的文化局长，母亲是济南文工团的演员。演员？对。叫什么名字？叫董大林。董大林。哎，妈，你怎么了？你认识董大林啊？不认识，不认识。丁老师，您歇会儿，我来包吧。好，一波呀，我去弄点酒，一会儿咱爷俩喝2盅啊。行啊。我去拿碟子。文锦，嗯，你长大了。废话，分别10年了，还能不长大？我经常想小时候。哎，你想吗？想。那时候我们整天在一块玩，一块画画，一块练毛笔字。我的毛笔字长进不大。哎，我看你的字和画都大有长进。你怎么知道啊？骨灰盒上的字和画都不错嘛。一波呀，你的字现在还练吗？3天打鱼，2天晒网，我从小就不如文锦有毅力。哎，一波，咱们洗洗手，一块吃饭好不好？再包点吧。哎呀，快走吧，一块吃去吧。走，洗洗手。哎，饺子好了。哎，好。哎呦，我都饿死了。吃饭啊！来了来了，就来啊！啊，哎，李波，来来，吃吧，吃点，多吃点啊！吧。哎，一波啊，多吃几个。对，多吃几个啊！丁老师，我该走了。哎，再坐会儿啊！时间不早了。哎，把这个给小光带上。就是，给他带去。文锦。你不送送我？啊，对，哎，你去送送他吧，啊，去吧，去吧，文锦，去吧，啊，碗筷我来收拾。好，你看，去一波呀，你也不熟啊，去吧，林大哥，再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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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收拾吧，给我，你吃好了？吃好了，啊，哎，慢点，哎，给，把饺子给小光带去，你，我回去了。哎，你不欢迎我来孟良崮？谁不欢迎你了？净瞎说。那咱们散散步好吗？
文锦，你变了，一点也不像小时候了。下乡这么多年了，孟良姑啊，已经把我给改造成一个地地道道的农村人了。哎，我不是指……你是指什么呀？57年，继父被打成右派，我亲爸爸又拒绝接纳我，这么多年了，你说我能不变吗？我跟父母下乡到农村，什么脏活累活没干过，什么苦没吃过呢？文锦，我给你写过那么多信，我的意思……你的意思我明白，可那个时候我不能有任何非分之想。如果有来世，我一定报答你的。谁让你报答来着？我自己啊。从小我们一块长大，你处处让着我，保护我。继父，人生最苦是离别，世上几多不了情，爱也分明，恨也分明，茫茫人海恩怨难平，人生无奈爱是离别，世上几多伤心人，爱能消失，恨能消失，心中难忘唯有真情，唯有真情啊。年年岁岁泪梦断几回啊，树在春爱已过去，恨已过去，真情难忘，人生无悔啊。年年岁岁泪梦断几回啊，树在春秋柔情似水，爱过去，恨已过去，真情难忘，人生无悔。爱已过去，恨